看看我这空调它是制冷制热的，这2天天是有点热，可我也没动它呀，它自己就能起。你看看我这是想关都关不了啊！这种死心眼的空调你见过吗？自己起不让关。我这空调可是前年从客厅移过来的，没办法，还是把插座动动吧。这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。你一看看，这窗帘一直挡着，我都没发现。这是外边的眼打高了呀，真是腻歪。如果你家维修安装的遇上一个不负责任的，就是这结果。活干完了拿钱走了，往往意想不到的事儿会接连二三的来腻歪你。由于这2天天热，我也没在意，这空调怎么都自己起来了。起是起来了，拿遥控器想关又关不掉。这种情况你遇见过吗？真是让我有点匪夷所思。回头想想，这空调也用了10几年了，再维修也没什么维修的价值了，还就不如把插座改成一个带开关的，用就开，不用就关。断了电，我看你还有什么招？我就不信没水喝你就还有尿了。没动它自己就着了是吧？不是。这不，新事儿又来了。晚上一个老客户联系我说，阳台的一个小平板灯，你不用管它，自己就亮了，亮了一会儿自己又灭，灭了还亮，跟我这空调似的，开始撒癔症了。像这种情况弄得小两口挺紧张的。我说你把开关关了它，不用不就完了？不行，非得让过来看看，那就花钱去心病吧。到客户家看了一下，他这是最后引的灯，看看再动，再动。你看见没有？它这控制的是零线，火线一直给着电呢。不过不容置疑，它这开关一直属于闭合状态，因为灯在亮的时候，他说是正常亮。这样老有一根有电也不行啊。看看能不能从电源端直接掐掉。这根灯线可是从阳台一头引上来的，可见这灯可是最后改的。那就打开开关看看，零线是不是在这儿路过的。结果又是想得美呀！这儿有一空调插座，离得比较近，而且也在上边。打开一看，你看看是个末端，那就顺着空调插座往下倒，底下有个30公分插座，但愿线是在这儿接的。打开一看呐，可以说是惊喜不断。这儿只有2根线，一来一走，其中一根是从门口外延伸过来的插座线，奔上走的就是那根空调线了。墙那边更甭想，因为那已经是别人家了。阳台也没有插座，不用说，肯定有一个隐藏的分线盒。新装修的，为一根线扎东扎西的也不值得，还是包好算了。